这一节课我们就讲一下 iPhone 6触摸部分的维修。打开 iPhone 6的原理图，打开 iPhone 6一线通点位图，先来看看触摸 IC 的供电部分测量方法。触摸 IC 有两个，白色的 U2401， 黑色的 U2402。下面来看看原理图。U2402 这个黑色的触摸 IC 有3路供电，一个是 PP5V7 5.7伏的供电，一个是 PN5V7 负 5.7伏的供电。一个是 PP1V8 1.8伏的供电。这个 PP1V8 我们一般情况下是不需要测量它的，因为这个 PP1V8 不单只供给这个 U2402， 它还供给很多地方。如果 PP1V8 不正常的话，就不单单是没有触摸了，它肯定是不开机了。我们来看看这个 PP1V8， 可以看到它供给很多地方，所以如果是 PP1V8 不正常，就不可能是单单是触摸失灵了，它肯定是不开机了。反过来说，这个机器能开机，就说明这个 PP1V8 是正常的，所以我们一般情况下，这个电压是不需要测量的，因为这个电压是直通这个 U2402， 它中间没有电感。如果机器是触摸失灵了，我们首先在 C2414、C2409 测量这两个 5.7伏是不是正常。在点位图上找到 C2414、C2409， 在 C2414、C2409 测量 PP5V7、PN5V7。在键盘上输入 S:/C2414， 这个光标就会移到这个 C2414 上面，我们再放大。C2414的位置在这里。C2409的位置在这里。下面就来测量一下这两个5伏的电压有没有。为了方便测量，我们短接这个显示屏的供电信号，这样我们不用装显示屏，单板开机就可以测量了。这里要注意的一点是，测完电压之后，我们就要把这个地方断开。
我们可以看到2个5点起伏都有。以上就是 U2002 的供电部分的测量方法。下一节课我们会讲解 U2001 的供电部分的测量方法。